碾碎他，兄弟们，我跟你们说，就那大师以下，白银以往上的，那就是一整个那些个段位，那些这个角儿啊，老难打了，全是那耗子。 跟那哥们小猫那种人，可难打了，就是自己又菜，完事呢还没点自知之明，哎，吃两个兵就跟要他命似的。你要是那么厉害，那你就战绩好看点，人家谁吃你兵？你说你啥也不是，除了送就会就是送，哎，可难打呀，可老难打了，我跟你们说。 马上没有双排，他没带骸骨啊，中国有句古话叫做“不打不相识”，打不着，对对对对对，我多蓝盾，你多蓝剑，去修炼个几年，再来招俺老孙吧。 推进去。 这波他放Q，我直接E啊！等这个小兵马上死。 出了好快呀！没反应过来，往前走了，还后边呢。这把出个女神粒儿，现在的猴也就只能算是个平庸。 平庸，普普通通，没啥优点。俺一个跟头能翻10万8000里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俺的取经之路才刚刚开始。万一 A Q 打换溜朵链。 打不过我，没事，这波可以打啊，他打不过我，他没有技能，只有平 A， 我打两下我 Q 好了，他都没有技能。
打剑魔还是得先出死刑，不出死刑他的吸血有点变态。这干什么呀，我也就没有 W 了，要不然我现在我就把这千九给杀了。三个太追呀，那你俩不都死了吗？那你要追那我就收下了。你想想俺老孙的本事吧。完了，没格了，你看着没，就会出现这种问题。你一旦买了一个女神之刃，你的格不够了。首先你鞋跟你的盾再加一个小小药，在这里三个格，你再出个女神之刃，那就四个格，你只有两个格来合装备，能买装备，那你只能买这俩，那还剩400块钱你就买不了东西。格不够，我建议再多一个格。现在打他这就随便打。红 buff 加上我们的致命点炎。做背包加两个格，没有击剑跟毛皮怎么做呀？你去把熊打了，我扒俩，我看能扒出来吗？俺的取经之路才刚刚开始。这边可以越塔，他有闪啊，他有没有闪我忘了。哎呀，短了，我寻思他正好扣 E， 他扣 E， 我直接我一个 R 把他踢飞，不行，短了，没事，我不得问题不好。有点短，下边再杀，先回家了。打个闪，打个点炎还行，我啥技能没交，挺好。俺老孙正等着呢。算了，分离者得了。你不交大了吗？大招白给的。打别人是不？你还敢出来？给我瞪回去！
一下套个点烟。游戏结束，无敌了。哎呀，放不出来了！你们再不回来，我可要放高地了啊！喜欢偷，你怎么跟我打？我个三个子，两兄弟要干什么？你弟弟在那瞅着你，你弟弟，你弟弟都不管你，怎么的，弟弟？取经才重中之重，你藏哪了？谁藏了？没蓝了，我得回家了。此地不宜久留。Enemy rampage。兄弟决裂了。能不能出西兰刀？不能出。他这英雄尴尬，你看看我拿个红，你瞅人阿木木说话了吗？一句话没说吗？你瞅那仨个，一个劲儿点信号，像个大傻子。咱也不是不给你吃，你要真有那个能力，你吃一个还行。你看这逆雨没，跟那谁一样。Double kill。但是没用，这把不用逆雨，这逆雨随便送，爱咋送咋送，这把用不着的。小鸡母。早说了，侠就是上把的老鼠，不是，世界没有那么小。其实我也可以不吃。带俺问问。土地老二，不吃 buff， 我也不是不能不吃。我现在零点九，我都不带吃，我吃它干啥？顶多没人要了，我吃一下子。那我不能让对面吃了，要不我这从来我都不吃。谁累谁，多累呀、啊！希望他们能喝。穿个墙啊，穿个墙，这墙能穿不？能穿。这种小墙，这都能穿。除非算是上次这种太厚了，这有点太厚了，这穿不了，这其他都能穿的，但是穿没啥用啊，没什么用啊，这穿墙我得打伤害，有一点用，
有那么一点用，但没也没有完全的有用。开团没有 W， 进场就死了。开团得你得有这个技能。俺老孙正等着呢。打一波得了。我的红，我来了，算了，你杀吧，我在这看着。给你一个舞台。开出来了，别着急啊，我一个坑100块，这不算，这不神志不清了。哎，积木呢，给我找积木，舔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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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舔积木啊，漫天飞雨。那积木绝对搁这里。来一个血之狼果冻，在下呢，是吗？哦，搁这儿呢。现在就分离者黑切加15，魔宗出不了，太拖了。打个超级兵都费劲。不会游戏结束了魔宗没出来的吧？出来了，哎呦我积木，我刚才这快不快？你们见到我放Q了吗？没见着吧？隐藏Q。